这一题啊，意思就是这样子，我把最后完成的给各位看，就是执行之后啊，它要我们输入列，那列的话就是三列，好，那栏的话就是纵向，那我们纵向看给四好了哈 ，OK， 好，那再来它会列，列就横向的，横向的话，那输入的时候要这样输入，就是一空白二空白三，那特别注意就是说，因为中间有空白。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后面要切，就是所谓的我要切中间的字串，本来是有三有总共我们有三个数字，然后把它切开来，切开来的话可以用一个，因为它是一个字串。那我有讲过有一个类别叫 string， 有没有 string 的这个类别？各位有时间可以先看过，因为在你们书里面一定有个 string 的类别。那 string 类别里面呢有一个方法，就是专门切字串的。那你告诉他说，哦，中间是用什么当分隔？比如，也许有逗点，你就用逗点；也许有空格，你就用空格。他就会帮你怎么样？如果是空白，他就会把空白的部分的前后都帮你切开来，会变成本来是一个连续的字串，它会变成切开，变成三个字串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从里面取出东西嘛，哈。然后按 Enter 之后的话，第零列，其实应该。题目里面是就是这样啦，不过我建议当然可以把它改成第一列、第二列、第三列，这样会比较好。好、哦，来再一次哦，应该三四的话应该是这样，一、二、三、四这样才对、哦，不然的话会产生错误，因为我们要四栏就是纵向会有四个，那第二列的话就是五、六、七、八 ，Enter， 好，然后第一就是。9012哈，好，类似像这样。那现在是横向的，可是我今天最后要输出什么？要把它改成纵向，变成说一就是这个123怎么样呢？要把它往这个方向调90度，然后5678 90度，啊，然后这样子。所以输出你最后题目要的就是按 Enter 之后，就变成这样12345678。9012，好，所以各位要思考一下，这中间要做哪些事处理呢？第一个，二维阵列，刚刚我们有讲过的二维阵列。第二个，切字串，切字串我刚刚讲过，就是这个字串里面有一个方法叫做split， 就是切割的方法。然后他帮我切出来，切出来之后呢，再把它重新放在阵列里面，重新转个方向输出，好，大概是这样子。所以当然，如果说在还没解答之前呢，你可以写得出来的话，那表示你的这个应该二维阵列部分应该是 OK。我大概讲一下哈，首先的话呢，我们程式大概是这样，第一个一定是一个二维阵列，好，把这个一样搬到后面好了哈，就是一个 string 的二维阵列，对不对？那二维阵列里面我宣告了两个，这个 column row 的话就列了哈，然后 column 就是栏。也就是说，这个部分是根据什么？根据使用者他所输入的值，那我们就产生对应的二维阵列，所以 row 跟 column 部分。再来的话，我们这边呢，要多读入一个这个所谓的换行符号，换行符号，因为如果你没有把这个换行符号读进来的话，可能会这个会产生错误，会产生错误。这边有一个说明，OK。那再来的话就是说呢，我们要读资料，读资料的意思就是说我 user 会输入资料，输入比如说0空一格1空一格2空一格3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请输入列号之后的话就读，那读的话最后我会有个 enter 的话，所以这边的话会需要用到这个 scanner 里面的话叫 next line， 就是最后0空一格1空一格到123 Enter， 对 ，Enter 会多一个换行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换行之后，那我就怎么样呢？把最后输入的结果就是把它怎么样放到这个一个字串，这个字串的这个变数里面，然后呢，我怎么去切割？特别注意哦，我可以用一个什么呢？一样是一个接的话是用另外，我在另外再宣告一个所谓的字串的一个。阵列，把这个括号放前面好了，这样看会比较清楚。就是把它放进去，原来是这个字串的话，比如说我刚刚是这样输入，是
就是，好，一二三四，它本来是一个什么？一个完整的字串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不要啊，我现在是中间空白的部分，我要去掉。然后呢，去掉之后呢，把它切割，切割之后变成四个，放到哪里？放到一个阵列，本来是一个字串嘛，一个连续的字串，我要把它放到一个阵列里面。那怎么样把它放到阵列？非常简单，就是说后面是用这一个是这个字串。 后面加一个方法，就是 splitter，然后刮弧后面就是我的分割的位置是在空白，好、哦，那这样的话，它切完之后呢，就会把切割回总共有四个哈、哦，再把它怎么样放到这个阵列里面，所以这个阵列里面呢，就会放的是一二三四的一个阵列，好、哦，大概是类似这样。那细节部分呢，各位也可以顺便哈、哦、了解一下有关于那个。 字串阵列的这个用法，那个字串类别的用法，那我前面也讲过哦，因为它是隶属于 Java 的 lab， 这个是不需要做 import 或者宣告，对不对？然后里面有个 string， 里面有个 split， 那 split 用法这边也有。如果各位要完整的了解哈，其实除了书里面有讲之外了，然后你可以把这个地方点击下去，点击下去之后呢，这边就会告诉我们，你们可以直接怎么样，把这个类别。 在这个地方 open 一下，它就会跳到我们浏览器里面。那里面的话，其实基本上哦，阅读的方法非常简单，它会有一个相关的说明，然后底下这个就是这个 string 的说明哈。那还有这个有个叫 constructor， 这个就建构子，这个建构子关系到就是刮弧后面传递的参数，也就是说我们后面 new 一个，比如 new 一个 string 刮弧有没有？有的时候没有放东西。 有的时候会传参数，那这个传参数的话，会由谁去接收？就是由这个 constructor， 就是建构子。那建构子里面要怎么接？哈，有没有？如果没有，有没有？这个是没有任何的参数的时候，它怎么接？然后如果传 byte， 它怎么接？有没有？等等的，就是你可以传各种不一样的参数，那它会在这里面做一个说明，好，做一个说明。那还有比较重要，就是说它里面有哪些方法，所以你要彻底了解，哈。 就是类别里面有哪些方法的话，那其实这边都有，好，而且呢，它的那个就是type， 就是它里面要传哪一种类型，这边也都有定义，就是这个方法里面，如果说你要这个传参数的话，里面要用什么，你这里面它有制定哈哪一种类型，那其中呢，我们这个地方有用到一个 split 有没有？各位可以看到，就是在这里 S 开头的，所以你往下找，一定会找到一个叫 split。 的方法，那 splitter 的方法这里面有讲啊，就是里面你给它传一个什么一个 string 给它，它会帮你做切割啊 ，spin around match 的，有没有这个？好，那有些相关的参数，如果细节部分呢，各位怎么样可以把它点击？那另外各位可以发现，它 return 回来是一个什么一个字串的阵列，有没有？啊，这边点击，其实里面就有相关的说明。哦，我想这个地方当然你如果懂得这个说明。 可以把这边稍微看一下的话，那基本上答案就在这里，好、哦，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。那再来就是说呢，把这边呢、哦、切完之后放在阵列之后，那我们可以再怎么样呢？把这个阵列哈、哦、做再把它怎么样 for， 就是再把它分别放在二维阵列里面，好、哦。那这个部分我想各位也可以思考想想看，那、啊、最后再把它输出，好、哦，这一段我想我先不要讲了，你们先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以自己再踹一下。 也就是说，最后哈、哦，把它执行，如果列，这边应该是两列好了哈、哦，然后三栏，那这个地方的话，两列就是一二三，两列，那栏的话就三个哈、哦、，Enter 之后的话就是四五六，因为我只要两列，所以输出的话就变一二三四五六 ，OK， 类似像这样哦，那各位也可以思考一下。 那重点前面的部分就是比较可能大家比较会有问题的是这个方法，好，就是 string 的这个点下去，这个字串本身会有个切割的方式，然后你给它中间间隔，它就会把切割的结果，所以前面要接的话，一定要是一个这个字串的阵列，OK， 那这个部分我想各位先思考一下，然后把题目稍微了解一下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试试看。